朱医生，金桔饮适合哪一类的咳嗽？咳嗽的症状不一样，有的人是干咳，见风就咳；有的人呢是有白痰的，还有的人是黄痰的咳。就是金桔的话，其实是适合于相对来说热性的咳嗽，因为它本身相对来说偏寒性一些。但是呢，为什么我刚才停顿了一下呢？是因为现代人的大部分的咳嗽并不是肺里面的咳嗽，金桔只能解决肺里面的咳嗽，但是它不能解决慢性鼻炎、过敏性鼻炎引起的咳嗽，慢性咽喉炎引起的咳嗽，然后还有肺里面的咳嗽，这三个咳嗽混在一起之后，就变成现代人的顽疾。就是很多人来看咳嗽的，他可能在呼吸科看了很久，他肺里面的药从头到底试过一遍，一点用都没有。然后呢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你这个咳嗽是鼻炎引起的，他很诧异，他说鼻炎为什么会引起咳嗽？但是事实上就会有这么一个问题。那么我稍微一样借这个机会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食疗这个东西和吃药这个东西其实道理差不多的。因为有些人会觉得这个中医疗效很慢，这个食疗嘛本身就起效慢。大家要记住啊，当你这个东西尝试了3-5天没什么大作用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停止了，哪怕它就是一个食材，你也不要一条道走到黑，因为你这个方向不对。因为就算它的作用很微弱，它多多少少总归会给你一些正反馈，也就是说我的咳嗽稍微好一点了。那么当你这个咳嗽没有用，比如说我喝了很多的咳嗽药水，咳嗽还是止不住，那你就要去想其他的原因。那这是我们诸氏内科，就是我祖父当时传给我的心法，就是当你这个问题用正确的你认为正确的治疗方法治疗不好的时候，那你就要换一个思路。那么养生也是一样的，当你用这个你认为正确的养生方法出现了负面的反馈的时候，或者就是说出现不好的结果的时候，那你要倒过来正视一下这个方法是不是适合你自己。所以我回答主持人的话，就是那个金桔饮的这么一个东西，因为你让正常人去辨别自己寒性的咳嗽、热性的咳嗽，其实我认为都是强人所难。病人没有这个专业知识的，他没有经过5年的本科的培训、3年的研究生培训、3年的博士培训出来，我可以非常客观的、有效的来辨别我自己到底热性的还是寒性的，他辨别不出来的。所以我给大家一个更实际的建议，就是当你辨别不出来的时候，你就吃个3天，有效那你就再吃一段时间，好了就好了，没效就不要一条道走到黑了。